去。那个，又发现一台空拍机了，又发现一台空拍机了。这空拍机在逃吗？现在是酋长员。不晓得是谁，对不对？啊？对啊，这边是禁飞吗？二到六月是禁飞的，影响到。但他可能飞不小，他可能在其他地方飞过来，有可能。对。你好。我看到谁在靠过吗？没有嘞。不晓得。这里不是禁航区吗？找不到人啊，没办法啦。这不是禁航区吗？他没有禁航，就是我们有建议新北市政府要设那个，就是蓝。要不然就会干扰啊。对啊。你看他二月到六月，他的禁飞那个。空拍机的禁飞图，二月到六月，这也是禁飞的，这里是禁飞的、啊，对对对的，但是找不到，没办法。若人在这边飞还抓得到啊、嗯？因为我们只能劝导，我们没办法做些什么事啊。对啊，叫警察来开单吗？对，可以叫，可以叫警察，对，叫警察来直接。因为他飞空拍机，他已经查，就不知道他在哪里啊。对，这次不知道了。我以前常在这边遇到，我每年都遇到。嗯、对，也有人直接在那边钓鱼，那边直接飞起来啊。啊，那还看得到，赶快叫他下来。他这个不是可以设那个什么那个干扰吗？应该要是可以啊，要政府，那政府要来设啊，来设干扰，干扰会干扰啊。空拍机还在飞哈、哦。从象鼻岩那边，象鼻岩可以飞嘛？飞过来，飞过来，抓不到啊。对。你可以问一下象鼻岩有没有人在飞吧？看一下象鼻岩那边导览的还在不在？象鼻岩没有人在飞。象鼻岩那边应该有人。对呀、啊。等一下。这台空拍机已经飞了好几分钟了，至少飞了三四分钟了。空拍机还在飞哈、哦。